本视频由未来车原创制作。你学车的时候，教练总是会喊左刹右油，左刹右油，生怕你把油门当刹车踩。不知道开车的朋友们注意到没有，刹车踏板比油门踏板要高。小编猜想，这个不趴下去研究油门和刹车的人应该是没有注意到这一点。现在的问题是，刹车踏板为什么会比油门踏板要高一点呢？这又是什么原理呢？难道是想让车友们根据高度感应加以区分？这也不是没有一点道理的。相信很多女性朋友都是有感受的，座椅调整总是调不到合适的位置，要么太远，要么太近。从人机工学的角度来说，要让刹车踏板和油门踏板必须有一定的辨识度，踩刹车时防止误踩油门，以确保车内人员的安全。通常只有一些高性能车为了便于刹车时做跟趾动作，刹车才会和油门差不多的高度。另外一个原因与油门踏板和制动踏板的形成有关。一般来说，制动踏板的形成要比油门形成要大，一般油门踏板会设计在舒适性范围内，而刹车踏板会比油门踏板高20毫米左右，稍稍感觉到有点不舒服，对驾驶员起到提示作用，防止误踏油门。开始学车的时候，教练都会让你调整好座椅再开始，自己开车也不例外。调好座椅高度距离，方便自己，也能够保证一定的安全。可能现在汽车的某些设计对于司机朋友们来说不是那么方便，但是目前也只能你尽可能的去适应它，从而达到自己比较满意的舒适度。